七八斤。走。妈呀，这鸡都七八斤了，那大的没有剩呢。9斤4两，真不小。我大闺女回来了啊？白姐都那老大了，对呀，那还能不长吗？你都长这么大了，白姐也得长啊。我都差点没认出来呢。是吗？嗯。我大儿子和我大闺女回来了。你修。看我妈回来，搁这整这鸡，这大鸡秃噜完也得8斤多。你吃吧，谢谢你吧。那尾巴它长得瘦了，长个儿了。长个瘦了，你寻脸一条条，妈多两个孩子吃的。让我寻等会儿再给你拿屋来，真是。你吃尾巴你也不要吃凉，人家就边那啥边看手机边唱歌呢。这就太奶的爱啊、哦，这太奶宠着，回来就给俺们玩个手机，听个歌。歪歪个脸儿，你可骄傲了呗，是不是？我不懂你说啥、啊。你不懂我说啥呀？这鸡，这不也让我吃到嘴了吗？是不是？今天是礼拜天儿，然后我妈。还有孩子们都回来了，我们吃鸡肉。这个大鸡没杀的时候是9斤4两，你看我爷养了5个月就养这么大，哎呀，这真不小。那边烧，那边烧，里面热。我们今天是东北名菜小鸡炖蘑菇。这个蘑菇是我四姨从黑龙江背来的干蘑菇，我爷又掏钱了，又要上上店了。王一鸣，你太爷上上店啊？去不去啊？去，赶紧跟上啊！你那啥，2块不够吗？别去了，大爷，你爷就2块钱。那让弟妹、让姐姐跟上吧，不跟上急眼了。快走快走，穿上去。啥？买棒棒糖，给妈妈买一个，行不行？别买乱七八糟的，二宝贝。大部队。买糖了，哥。大部队走了。香味出来。老妈，老妈，咋的？这要往里边贴点玉米饼呢，卷点花卷。哎呀妈呀！早说呀，早说我拿来，咱家还得包面。那可老香了，下一回的妈。下回我还有鸡呢。哎，我发点包面啊。这不跟铁锅炖一样的吗？不用了，咱就炖点酸菜，完贴大饼也好吃。是吧？行。哪天我回来吃。尝一口咸蛋，尝个咸蛋，尝咱再吃。好吃吗？咸蛋，正好。这个鸡我吃的第一口啊，好吃。金掌子呢？啊。哎呀，鸡大腿，这半拉鸡大腿真大。好吃吗，爷？好吃。下回杀鸡别省嘴啊！那人了，人家活的急呀。吃了完，赶快吃了。